蝙蝠简笔画，先画蝙蝠的两只小耳朵。蝙蝠的头部、鼻子、眼睛、胡须。接着画蝙蝠的身体，两只细长的腿。最后把它右边的翅膀画出来。左边的翅膀，下面来给蝙蝠上色，把翅膀涂上黄色和橙色，粉红色的鼻子，最后把身体、腿、耳朵和脸都涂上橘色就可以了。